各位好，我们来看这个例题，关于折射定律、斯奈尔定律的题目。在我们的水波的章节，水波的折射我们已经有介绍过波动的折射定律，就是斯奈尔定律。那这边我们也可以把它应用到光的折射当中。好，那首先呢是这一题呢，它是用空气以入射角53度入射水中，那水的折射率是3分之4。那请问？光线进入水中的折射角是多少啊？好，那斯奈尔定律是这样的，入射角的正旋值比上折射角的正旋值，就会等于折射的介质折射率比上这个入射介质的折射率。这个也可以把它表示为下面这样的一个关系，就是 n1 sin theta 1等于 n2 sin theta 2，介质一的折射率乘上入射角正旋值。等于介质二的折射率乘上折射角正旋值，这样的话就可以把入射的放一边，折射放一边，会比较简单。好，那第一小题很简单，就是把数字代入就好。那如果同学想要知道这个由来是什么，就可以看上一则影片。好，那把数字代入的话，光从空气进入水，空气的折射率是一，所以 n1 就带一。那以53度入射，所以这里入射角53度。那水的折射率，题目说三分之四，所以 n2 带三分之四。那折射角是阿尔法，所以后面乘上 sin 阿尔法。好，这样 sin 53度是五分之四，所以约掉以后就可以得到 sin 阿尔法是5/3，所以阿尔法就是37度。这就是第一小题的答案。那第二小题是要告诉我们一个重要的概念，它是这样说的：如果在空气和水之间放一个折射率 n 的平行板。在空气与水之间放一个折射率 n 的平行板，以入射角53度入射平行板。那请问，穿过平行板之后，光线进入水时的折射角是几度？那这里就会分两步做折射。第一个是空气进入板子，那第二个是从板子再进入水，就有折射两次。那第一次折射是带这个斯奈尔定律啊，就是一号介质折射率乘上入射角的正旋值，然后等于。进入平行板中，平行板折射率 n，然后折射角 theta，那我们这边有画，就是这个 theta。那接下来呢，再从平行板再进入水中，也带斯奈尔定律，平行板折射率乘上入射角 sin theta，入射角 theta 的正旋值。那这边就有运用到几何关系，我们仔细看这个地方，从空气进入平行板这个折射角叫 theta，然后从平行板到进入水，它的入射角也是 theta，因为这两个角是内错角。它这两个是平行线，对不对？所以这两个角是内错角，所以我们就会发现呢，当这个从平行板再进入水中的时候，它的折射角，它的入射角就跟从空气进入平行板时候的折射角一样。那从平行板进入水中，这个等号的右边就是水的折射率乘上在水中的折射角的正旋值，所以联立一下就会发现这两个可以消掉。那左边。n1 sin theta 2等于右边 n2 sin 左边是 n1 sin theta 1，右边是 n2 sin theta 2，那所以就变成这样，所以意思是说，这个就跟第一小题一模一样，这个式子就跟第一小题一模一样了，所以折射角 sin theta 2，题目是这样说，把它写成alpha prime，所以最后变这样子，一乘上 sin 53。然后就会等于三分之四乘上 sin alpha prime，所以跟第一小题一样，alpha prime 也是37度。所以这里证明一件事情，就是即使空气和水中间隔了平行板，但是从空气进入水的折射角跟没有平行板的时候的折射角是一样的，只是它会有一个侧向的位移它会有一个侧向的位移，这个是之后的题目会提到。所以第三小题，他说，如果在空气和水之间隔一层平行界面的介质，那进入水中的折射角其实不会受这个这一层平行板的影响。好，谢谢。